上我来教会的时候还是负1度，不过呢，看起来太阳出来了哈，会越来越冷。气象预报明天会到16度，大概夏天快要到了。我想很多人最近可能都跟我一样，这一阵子都被马航飞机给绑架了，已经到了第3个礼拜了。我每天早上起来一起床以后就带着手机上厕所，然后最期待的就是看飞机找到了的这个消息。已经3个礼拜了，这实在是一件超级神奇的事哈！希望大家继续为这件事情代祷。当这个全世界都在努力的寻找飞机的时候，统计学上面的贝氏定理又再度的拿出来被讨论。因为在上一次的法航坠机事件里面大航公司它就是用这个把飞机从在大海里面把它找到的。这个定理简单的说就是条件几率，也就是如果怎么样就怎么样这个模式。这个呢也是我们在日常生活里面很普遍的一种思想行为模式。举个简单的例子，法官在法庭上判案，他要根据双方的陈述、证据来做出有罪还是没罪的判决。但是这个嫌犯到底是不是坏蛋，有没有干的那件坏事只有他自己知道，对不对？法官不知道，但是法官要判断。所以呢，嫌犯到底是好蛋还是坏蛋，跟法官要判有罪还是没罪，这就产生了4个组合，对不对？2×2如果这个嫌犯他是个坏蛋，然后法官判他有罪，这个 OK。如果嫌犯是好蛋，法官判他无罪，这也 OK， 对不对？可是呢，也有可能嫌犯是好蛋，法官判了他有罪，或者是嫌犯是坏蛋，法官判他无罪，对，这也是有可能。这就会造成冤狱或者冤魂这个要尽量避免，但是有可能，对不对？在我们人类科学的历史里面有一位很有名的科学家叫做巴斯卡，他是法国著名的数学家、物理学家，也是宗教作家。他我们物理学里面一个叙述流体压力的这个巴斯卡原理就是他发现的。在1657年的时候，他发表了一个著名的巴斯卡赌注。他在这篇文章里面他说到了他说如果上帝不存在，人不会因为相信他而造成损失；但是如果上帝存在，那么人将因为不相信他而损失所有的一切。他说我们都被迫要赌这么一把。在这个赌注里面帕斯卡就用了刚刚所说的那个条件几率的东西分析了4种可能的结果。第一个呢，就是如果上帝真的存在的话，你也相信上帝，那所得到的结果就是回馈了就是无限永恒的好处，简单说就上天堂了第二个可能的结果就是，如果上帝不存在，而你还相信了上帝，那么可能得到的结果呢，你可能浪费了一些时间来做礼拜你可能也少了一些最终之乐你不能够随便的结婚离婚你不可以很多事情你不能干那这个多多少少之间，那我给他说多少有一点损失回馈了第三个呢，如果上帝存在，你不相信上帝，那么这样子的话得到的结果就是无限的永恒的简单说就是下地狱了第4个呢，如果上帝不存在，你也不相信上帝，那就没什么损失了，对不对这是巴斯卡的赌注
如果用数学式来表示的话，一代表期望值，就是回馈，期望得到的回馈P 呢表示上帝存在的几率，那1减 P 就是上帝不存在了就这2种可能嘛，对不对？我们可以得到，如果你赌，你相信上帝存在的话，这个得到的几率就是赌无限好处就是这值的这个无限大乘以 P 加上有一点损失乘以1减 P 这就是相信上帝的存在的话会得到的回馈，无限好处。如果你赌不相信上帝的存在，那么你所得到的这个结果呢，回馈就会是无限的坏处。我们可以从这边看到除非 P 上帝存在的几率是无限小，小到几乎是0，要不然的话，相信上帝存在的这个投资报酬率会是最大的。这样才看懂我尽量了所以这个班你们就看结论就好了我们都有录影你可以回去再看一遍。弟兄姐妹或者亲爱的朋友，你觉得你很聪明吗？你说不相信上帝的存在，算是一个理智的决定吗？其实在我们的生活里面，也无时无刻的不在下这个阿斯卡赌注。如果你现在怎么样，你以后就可以怎么样，都是这个模式，听起来很熟悉请问各位，有哪一样投资，它的获利可以无限大到值得你义无反顾的全心投入吗？我衷心的希望今天在座的每一位都能够做出这样子智慧的决定。曾经在一所大学的教室里面，这个教哲学的老师教授他就问班上的学生说，在我们这个班里面有谁听过神的声音？教室里面敢说话教授又继续问，那么有谁摸过神？也是没有人教授再问，请问有谁看见过神呢？全班还是没有一个人敢说话教授很神气的看巡视了全班，然后他下了一个结论，他说，所以根本就没有神的存在。大家都不敢吭声，但是呢，班上里面有一个学生，他听了以后呢，他不太喜欢教授这种逻辑他在得到教授的同意以后他也站起来，他就问班上的同学说，现在我也想请问大家一个问题，请问有谁听过我们教授的大脑的声音？没有人说。请问有谁摸过我们教授的大脑？也没有人。最后他问说，那么有谁看见过教授的大脑吗？这个时候也是没有人敢吭声，所以他就下了一个结论，按照教授这种逻辑的话，我们的教授根本就没有大脑。但是这位教授他一点也不特别。今天在我们生活周遭，他代表了很多很多的人。今天我们就要从诗篇14篇来认识一下诗人笔下的愚顽人，还有他们的出路。我把这篇诗分作3个部分。第一个呢是愚顽人的信仰危机，第二个呢是愚顽人的生命危机，第三个呢是世人的困惑与出路。首先我们来看愚顽人的信仰危机。在这一篇诗篇一开头的时候，就让我们明白这一首诗写作的对象是为了愚顽人写的。
首先，我们就要来定义什么是愚顽人，是不是到了3岁才会讲话、发育比较慢的孩子呢？还是说智力测验 IQ 比较低的，或者是做事迟钝、反应慢的人，或者是在工作的场合里面不太能够跟别人沟通合作的，还是因为自我形象不好、严重缺乏安全感的人呢？通通都不是。第一节说，愚顽人心里说没有神，这个指的就是那些做思考判断的时候，内心没有上帝的人，以至于他在判断事情的时候，他只会以眼前所看得到的利益作为出发，不会去分辨上帝的旨意，去做更详细、顾全大局的判断。这样的人在做思考的时候，是相当自以为是的封闭，他很强调自己的观点，只要别人支持他的观点，不管别人怎么想。当然，这样子的人在对属灵的事物上面是完全麻木的。曾经有一位先生他因为车祸昏迷了1个多月，躺在医院里面，有时清醒，有时昏迷。但是呢，他的太太每天都守在他的床边伺候他。有一天当他醒过来以后，比较清醒的时候他就挥手，他太太靠近一点，太太就赶快挨进床边听了他很哽咽的在那边说他说：“你知道吗？过去很多不如意的岁月，都是你一直在陪伴我度过的。回想起来当我被公司解雇的时候，你在旁边鼓励我；当我生意失败的时候呢，你也没有离开我；当我们的房子被查封的时候呢，你还是在我身边；在我的健康开始出了问题的时候呢，你还是不离不弃的。”他说：“你知道吗？现在我想让你知道一件事。”他太太听了以后，顿时心里面觉得很温暖，对不对？就很幸福的轻声的问他先生说：“亲爱的，什么事呢？”她丈夫就说我觉得你可能是我的克星，所以我想请你离开我远一点。”圣经所说的愚顽人，就是指这种愚蠢、顽固、完全不知好歹的人，特别是在信仰上出了问题的人。人为什么会愚顽？因为他们以为不需要那个创造、供应的宇宙主宰，也拒绝他的爱。愚顽人的希伯来文是拉巴，这个字在旧约里面一共出现了18次，有5次是出现在诗篇。弟兄姐妹，当我在说拉巴的时候，你会不会觉得这个字好像很熟悉的样子？没错这个是韦宾的大女儿的名阿比盖尔的先生就叫做拉巴。不知道阿比盖尔的先生叫拉巴。他的故事记载在撒母耳记里面。话说当大卫他被扫罗王追杀，在那边逃命的那段日子大卫他看到拉巴的事业做得很大，他的产业在加密是一个大富户，有3000绵羊，1000山羊。大卫就想去跟拉巴要一点跑路费大卫他对手下说：“你们上加密去见拿巴，提我的名，问他安，要对那富户如此说：愿你平安，愿你家平安，愿你一切所有的都平安。现在我听说有人为你剪羊毛，你的牧人在加密的时候和我们在一处，我们没有欺负他们，你们也未曾失落什么。可以问你的仆人，他们必告诉你。所以愿我的仆人在你眼前蒙恩，因为是在好日子来的。求你随手取点，赐予仆人和你儿子大卫。”当拿巴
听到了这个要求的时候，他是怎么回答的？他说：“大卫是谁？耶西的儿子又是谁？最近悖逆主人奔逃的仆人太多了，我怎么能够把饮食和为我剪羊毛人所宰的肉给我不知道从哪里来的人呢？”这个拿巴目光如豆，自以为是的活在自己的世界里面。人家大卫客客气气的来，他竟然不自量力的要跟大卫挑衅。这件事情被人告诉了拿巴的太太，就是亚比该尔。亚比该尔呢，赶忙的跑去见大卫，带了很多的礼物，俯伏在大卫的脚前说：“我主不要理这坏人拿巴。”他在说他先生他的性情与他的名相称，他名叫拿巴，他为人果然愚顽。这太太说了，阿比该尔这个人是很厉害的我在那就不说了不然的话我一定不会给他去。在诗篇里面愚顽人在灵性上就是否认上帝的存在，或者是亵渎甚至辱骂上帝的名的人。其实圣经不认为世界充满无神论的人有什么了不起的，因为圣经早已经预料到这个无神论的世界，他们对神的存在会有千百种的疑问，他们争辩、否认、怀疑神的存在。不相信神的人认为这个世界是自然发生的，是意外，是碰巧发生的。而且愚顽人认为他们的判断、发现或者是理论比上帝的启示、设计、真理还要高明很多。为什么说这样的人是愚顽人呢？因为他们只是凭着自己不足的知识、有限的理解和肤浅的思想，居然能够在他们最不懂的事情上面高调的发表高论。你会不会觉得很奇怪、很好笑？但是愚顽人就是这么自以为是的活在自己的思想空间里面，用骄傲的态度来抗拒福音，抗拒神的教导，拒绝接受圣经的智慧。使徒保罗他曾经说，自从造天地以来，神的永能和神性是明明可知的，虽是眼不能见，但借着所造之物就可以晓得，叫人无可推诿。因为他们虽然知道神，却不当作神荣耀他，也不感谢他，他们的思念变为虚妄，无知的心就昏暗了，自称为聪明，反成了愚拙。从人的良知来看人都会崇拜某些东西，人的天性也告诉我们，有些东西或者是人物是比我们伟大的，不管是东方的太阳，还是民族救星，还是外星人，还是无敌超人。再从我们的生活的这个宇宙来看，不管是天上的星球的运转，或者是地上面的生物、动植物，或者这些各种的器官精密的设计，都可以告诉我们有神。但是愚顽人看到了这一切，他所得到的结论竟然是没有神，就好像是在说上帝存在的几率是0一样。我举一个简单的例子，如果有一天你到 BC 的北部去旅游，在那个人烟稀少的地方，走着走着，突然我忘了我的道具了，突然你看到了一双筷子一个筷子，这个筷子的材料都是木材做的满山遍野都是这些。那我请问你会怎么想？你是说好像最近有人来过这里而且搞不好还是个老众，还是 B， 哇，这是不是哪一天一个大雷下来，把这个树劈成这个样子了？A、B， 你会选哪一个？
连这么一个简单的东西，我们都会推断它有一个设计制造者。为什么比这个复杂精密不知道多少倍的这个宇宙万物，却说它是自然而然来的？难怪诗篇说，愚顽人心里说没有神。第二个，愚顽人的生命危机，当人的信仰出现了危机，会给他的生命带来什么样子的危机呢？诗人接着说，他们都是邪恶，行了可憎恶的事，没有一个人行善。这一段话，保罗在罗马书里面也引用过，说没有行善的，连一个也没有。那个没有行善的意思啊，是大家都不去寻求神，在神所造、神所保存、所护理的这个美丽的世界里面，人故意的不认识神，不寻求神，说没有神。弟兄姐妹，事实上啊，当我们不承认神的善良、全能、全智、伟大的时候，我们不需要是个无神论者才会说没有神。只要我们把神缩小，觉得神不够大，不会照顾，不会恩待，不会祝福你的时候，或许嘴巴没说出来，但是心里就是在说没有神。也就是说，当我们没有把神摆在他该摆的位置上面的时候，我们就是在说没有神。当我们犯罪的时候，也是在说没有神，因为我们觉得神不会看到，不相信有一个会看到罪、会恨恶罪的神。当你碰到什么事情，在那边悲伤、难过、灰心、绝望的时候，觉得神离你好远的时候，你也就是在说没有神，因为你不相信神会用他的能力、权柄、智慧来恩待你。所以，不是只有无神论的人才是愚顽人。只要人不把这个伟大的神当作独一、全能、慈爱的，在每件事情上看顾的神，都算是愚顽人。当然也包括我自己在内。愚顽人除了行恶犯罪以外，还有一点就是会自欺。第二节要看有明白的没有，有寻求神的没有。我得要承认啊，在面对很多问题的时候啊，我们其实并不明白人的心啊，你真的不知道他在想什么，更别说有这么多发生的事情啊，我们不明白。当人家问说老天有眼吗？为什么坐了200多人的飞机就这么不见了？或者问你说神在哪里啊？人家只是到昆明火车站去接女儿，这有错吗？甚至也许有人因为驾照一直考不过，就失去了信仰。他说我祷告，也请弟兄姐妹为我祷告，但是神不灵啊。有很多的问题，我们真的不一定能解释。基督徒也不一定都很聪明，也不一定都懂圣经，更何况我们解释了，人家也不一定接受。在中文啊，这个“明白”这个字啊很有意思，光明洁白。我们的心是不是光明洁白的？这个很重要。很多事情啊，也许我们不一定能够解释，不合理、不公平或者没有天理的事情，不断的发生，可能对信心软弱的人，他们不明白，但是基督徒能明白吗？我不是在说能不能解释，也不是在说能不能说服人接受，而是在说我们的心里面有没有圣灵照在心里面，让我们清楚明白有一位神，他是一位良善的神，全能的神，他还在做王，掌管着这一切，包括了你觉得的好事坏事。对于不认识神的人，没有圣灵在心里面，他就完全不会明白。对于很多的事情的发生，当然不明白，他只能归因于偶然，或者是命好不好。
或者是运气好不好。认识神的人，不是说就会变得很有学问，甚至也不是说对圣经就会很熟悉，而是说他心中要有这位神。信主的人说信主的人心中说有神，有这位伟大的神，他明白这个世界的掌握是在神的手里，他就不会迷惑了。当然世界上有很多的事情他还真的是不懂，但是他会在神的保守里面，他会去寻求神，渴慕神，也不会因为知道了什么就自满，反而会更加的寻求渴慕神。人不信靠神的时候，就会偏离正路，一同变为污秽，并没有行善的，连一个也没有。这不是说非基督徒就不会行善，他考试就会得鸭蛋，或者做生意就会倒闭，或者会莫名其妙的得了癌症，不是的，他们一样可以过得看起来很不错，春风得意啊。但是差别在于，不认识神的人，当他春风得意、飞黄腾达的时候，他不会把荣耀归给神，他不相信神啊。所以呢，他领受的恩典越多的话，他对神的亏欠就会越大。弟兄姐妹，你有吗？这就好像我们现在在放春假，你想带全家人到美国去走一走。当把这个车子开在路上面的时候，这个路况、车况、天气都好得不得了，你也开得很平稳全家每个人坐在车子里面都非常的欢喜快乐，一切都觉得很顺利，规规矩矩的开，也不超车，也不乱按喇叭，也不随便换线一切都非常好。一个非基督徒在这个世界上，他不归向神的时候，他也可以一切都很好，好像在路上开车一样，都非常的顺。但是他是要去美国的，结果车子却往北开。我们的车本来应该是开往神那里的，结果呢，方向不对，却开往了地狱去了。这个就是他的罪恶，因为神在他身上面的一切的恩典，并没有让他转向回到神身边，他所领受的一切的恩典，反而叫他更夸口。他说：“我不信耶稣也过得好好的干嘛要信呢？”一个没有神的社会，不会是一个更好的世界，它其实是一个丑陋的世界。圣经上面说，罪的工价乃是死。关于这个社会变化的这个讨论大致可以分作两派一派认为这个社会这个世界会越来越好，另外一派呢就说这个会越来越坏，一定是这样子的没有人相信这个世界不会变的，对不对？一定是这样的。每一个政治人物都答应要带给人民更好的社会、更幸福的生活，但是后来才会发现，原来那些政治人物也是社会问题的一部分。将来会更好还是更坏，这个我也不知道，要看你是从什么角度看。但是我相信，没有神的世界，注定是要走向灭亡的，这个是非常肯定的。第三个，世人的困惑跟出路。诗人在陈述了愚顽人的困境以后，接着说，提出了他心中的疑问：作孽的都没有知识吗？他们不去思考上帝的作为，也不想想自己的危机，他们不管生命的归宿，只顾得上眼前这顶多100年的需要，那就更谈不上求告耶和华了。当人在上帝的手中的时候，他会在哪里？第5节说，他们在那里大大的不在上帝的手里，因为神在义人的责备中，他们会在大大的惊恐当中。希望我们不会是那样的，而是有神的恩典跟我们同在的。虽然在我们日常生活里面，有的时候还是会担心这个，害怕那个，
但是我们要记得，那种从神而来不能被夺走的平安，是耶稣他应许要赐给我们的。第5节的这个义人啊，是个含义很丰富，但是却很难解释的一个词哈。在诗篇里面，常常把义人跟恶人拿来做对比。义人呢，就是指投靠耶和华的人，因为耶和华是公义的来源，他一切所行的无不公义，所以投靠他的是有福的人。不过，义人也会多有苦难，而且这些苦难啊，多半是来自恶人的手，加害在义人的身上。但是，耶和华要救义人脱离这一切。在患难的时候，耶和华是义人的帮助，耶和华的恩惠，好像盾牌一样，四面的护卫着义人。而义人呢，也会是人最喜欢欺负的对象，是社会上很让人讨厌的一群，因为他不会徒留何污。诗篇说，义人多有苦难，但耶和华救他脱离这一切。虽然如此，义人不需要担心害怕，因为神在义人的族类中。第6节，你们叫困苦人的谋算变为羞辱，然而耶和华是他的避难所。这一句话很让人得安慰哈。如果你参考其他的什么经书哈，你就会发现，不管是任何一个宗教的经典啊，都没有像耶和华在圣经里面眷顾困苦贫穷人的这些话。耶和华不但不会责难困苦人，哎，你怎么搞的啊？肯定你是上辈子做了什么缺德的事情了，现在才没有福报。因果，耶和华是困苦人的避难所。聪明人靠自己的聪明，富豪靠他的财富，太子党靠家世背景，但是那些困苦人靠什么？只能怪命不好吗？绝对不是。困苦人有更可靠的保护，就是万军之耶和华是他们的避难所。第7节，但愿以色列的救恩从锡安而出，耶和华救回他被掳的子民那时，雅各要快乐，以色列要欢喜。这个是大卫他最后他发出心里面的这个愿望，他心里说不出的祈切，但愿好，但愿那拯救的日子快快来到，也就是主耶稣他再来的那个日子。因为到了那个时候啊，先知以赛亚里面有记啊，到了那个时候，认识耶和华的知识要充满遍地，好像水充满洋海一般。也就是说，到了那个时候啊，就再也没有会说没有神的这种愚妄人了，因为他们认识耶和华的智慧、知识要充满遍地。在中国的上一个世纪啊，有一位何浩若博士，他是湖南的湘潭人。这个人还挺不得了的哈。他14岁的时候考上北京清华学堂，20岁的时候毕业，然后就去美国斯坦福大学。23岁的时候毕业以后啊，就进入我的母校威斯康星大学研究经济，拿了博士学位以后，更了不得的是他进入了格位兹军校骑兵科，骑马的骑兵科啊。1927年，他28岁的时候完成所有的学业，他回国加入国民革命军。但是，我们今天他最让人纪念的，不是他干了什么丰功伟业的事情啊，而是有一次他到美国普林斯顿大学去拜访爱因斯坦。因为这个机会十分的难得，所以他见了爱因斯坦以后他就向这位举世闻名的科学家去请教了一些很特殊的问题。他问爱因斯坦博士：“爱因斯坦，据说你年轻的时候并不相信上帝，这是真的吗？那你现在相不相信上帝呢？”爱因斯坦回答他说：“
的确，我年轻的时候啊，的确不相信上帝，但是现在我觉得上帝是存在的，而且这种信念啊，随着年龄的增加而不断的增强。何博士啊，他听了以后就觉得很惊讶，他就接着问哈，他说：“爱因斯坦博士，你是大家公认的大科学家，你说的话应该是很有根据的吧？你刚才说你很相信上帝的存在，请问你说这句话的根据是什么？”爱因斯坦听了以后，他就说：“我多半是照爱因斯坦原话说哈。在我回答你这个问题以前啊，我先要问你几个问题。”爱因斯坦问啊，先生，请问你桌上的茶杯是谁放的？何博士他说：“是你啊。”爱因斯坦说：“你说的对，因为你刚才看到我把这个茶杯放在桌上。那我请问你，天上的星星、月亮是谁放的？宇宙有多如像沙一样多的这个日月星辰，它们运行的轨道始终都是很久不变的，绕行轨道的一周，时间上也几乎是分毫不差，而且彼此都不会相碰。请问这些究竟是谁替他设计安排的？”爱因斯坦再问，我再问你一个问题：如果你到一个无人的荒岛上面去探险，那个时候你在这个荒岛的这个沙滩上偶然捡到了一只手表，你会不会以为这只手表是在大自然在无意识的机械作用下面所凑合而成的一个产物？譬如说，刚刚好有一个圆形的铁壳，然后有一些大小适当的齿轮，有一个油丝，然后有一个大小刚好的玻璃盖，在这个海浪不断的冲打之下，把这些零件连接在一起，而且还让这个手表做得很准。你会这样猜想吗？何博士说：“当然不会了。”爱因斯坦接着说：“我想你也不会天真的以为这个是大自然的杰作，而必然认为这个手表是人类设计制造的一个产物。可是人类有的时候很矛盾，他们经常看到比手表更复杂、更奥妙、更神奇的一些事物，却认为这些都是大自然里面无意中凑合起来的，是理所当然的产物。比如说，一只鸽子，它能够在茫茫的大海中直直地飞回它的老家，请问是谁在它的脑袋里面装了一个这么小巧精确的罗盘？一只蝙蝠，你把它的眼睛蒙上，它可以在黑暗的夜里面能够捕捉到它的食物，而且不会碰到墙壁、碰到树。请问是谁在它身上装了一个这么灵敏有效的雷达？拿我们人的器官来说，我们的眼睛的这个构造，它的复杂精巧的程度，比你所有找到最高档的照相机要好的1000倍以上。一只蚊子，你知道蚊子1秒钟它那个扇翅膀扇几次，你知道吗？600次。1秒钟扇600次。你想这些现象，我们难道可以用大自然说偶然的凑合来加以合理的解释吗？他还接着说我们的自然界看起来好像是非常的复杂，可是只要你仔细的注意它又是非常的和谐，非常的有规律，所以才能够经常维持着这个平衡，绵延不断的生生不息。这些都需要有一个超自然的高智慧者加以整体的设计，还有统御。就好像一个军队在打仗的时候，要有一个元帅、总司令来指挥三军，这样子呢才能够打赢胜仗。爱因斯坦说：“可是现在有很多人非常的矛盾，他们能够明察秋毫，能够观察到事情的部分的现象，可是呢，却不能够了解整体的法则。这个不能不说是一件很可惜的事。”那好，何
格洛浩博士听了爱因斯坦这一席谈话以后，佩服得五体投地，马上当场就完全改变了他那个无神论的看法。弟兄姐妹，亲爱的朋友，人生最危险的一件事情，就是去赌上帝不存在。当人拒绝神的时候，就是拒绝圣经里面的教训，拒绝神在道德上面的价值观。这样的人啊，不但是赌自己的将来，也赌上了自己的命运跟永恒。余万人说没有神，说上帝存在的几率是零。你说他聪明吗？他的聪明只是在他自己的眼里面。其实这个叫做骄傲，好像是在说，如果有神的话，那就是我一样。圣经高举了神的智慧跟理解，但是轻视聪明机灵。愚顽人或许很聪明、很伶俐，但是呢，并不是真正的有智慧跟远见。虽然他有足够的能力、天赋、潜能、活力，可以帮助他持续许多年，顶多100年，但是呢，最终的结局是很悲惨的。愚顽人就是只相信自己，不相信神的人。我盼望在座的都不做愚顽人，也能够在我们每天的生活里面，在所遭遇的大大小小各样的事情上面，不要显出愚顽来。先为起这个祷告。